做2.0的这段时间里，我发现了一款 AI 语音识别软件，真的无敌。我之前用的语音识别 API 不仅要花钱，识别率还不高。OK， 现在是语音识别，测试一下识别的结果正不正常啊？然后我发现这个叫做 Whisper Desktop 的软件和它的模型文件都是开源的，可以直接下载到。打开软件，选择好模型文件后，就可以直接对单个音频文件做识别，输出文字或者字幕文件，准确率真的高到离谱。对了，但是只支持音频文件，不支持视频文件，还是有点可惜。除了支持中文、英文、日文、韩文等一大堆语音的直接转写，它还能生成字幕时间轴，并且能把这些所有语言全部都翻译成英文。当然，只有英文还是比较可惜啦。除此之外，它还能实时转写，只要有一个线路输入，我说的是麦克风或者虚拟跳线都可以，再给它指定一个地方输出，就能看到它真的在实时转写，准确率也非常高，真的惊了。OK， 现在我来测试一下这个实时语音转写，它转写的怎么样？看得出来啊，它是全程不需要联网，用的是本地的模型，然后加上我的显卡，现在就有了。我把这个翻译勾上了嘛。如果说我把这个翻译的勾去掉的话，我看一下它采集到的会是些什么东西，会有点慢，然后会蹦出来一些奇怪的东西。软件用的是我看不懂的 AI 技术做出来的，所以显卡越好，它算得越快。不想用显卡，只用 CPU 也是可以的，不过就会稍微慢一点。回到我的项目，我这里直接用 Whisper Desktop 做实时。